高温、强降水、8级雷雨大风即将来袭，安徽仍有较明显降水，极端天气即将来临。预计31日前，安徽仍有较明显降水，局地有短时强降水和8级左右雷雨大风等强对流天气。31日后降水减弱，淮河以南有35摄氏度左右的高温天气。7月29日，全省有阵雨或雷雨，其中大别山区和沿江江南部分地区中雨，局部大雨到暴雨。7月31日，淮北地区有阵雨或雷雨，北部部分地区中雨。8月1日，沿淮淮北阴天有阵雨或雷雨，淮河以南多云到晴天。关注巢湖流域、长江流域、淮河流域汛情，防范中小河流洪水以及大别山区和皖南山区的地质灾害。关注局地雷电和大风等强对流天气。